北城是南满地区的后勤基地，战略位置至关重要。哎，梁毅呢？上次运粮军列被劫，很有可能是情报泄露，梁队长正在抓紧时间排查。勤守吸烟，多注意休息。嗯，好，谢谢。老婆，怎么样了？好点没有？还好。你说这离开东北几年吧，这一回来不太适应了。你负责军队和地方的协调工作，责任重大呀。我这几天开会不在，担子都压在你一个人身上了。现在的问题是啊，我们对城市工作没有经验。嗯，再说这城里边还住着30000多的日本移民。现在的关键看，跟国民党谈判的结果。谈判就是一层窗户纸。美国佬的舰队和国民党军队一直在江上候着呢，你说怎么谈？好了，我先走了。嗯，哎，李政委，啊，现在时局不稳定，路上千万要小心。放心吧，好好休息。嗯。出来是你，有动静吗？他们刚派了一些人，头你认识？是，在天津刺杀大汉奸陈锡庚的时候，你们有过一次照面。池明昌。对，不过他现在还不太信任我。果然有动静。要不要先把池明昌给抓起来？现在还不是时候，最重要的是调出内鬼。
外面冷，把围巾围上。近づいてきたので撃ち殺してやりました。簡単に調べましたが、いたところ特務ではなく農民のようです。ああ、下がれ。はい。準備得怎么样了？好，那出发。李政委怎么样？中了两枪，还在医院抢救呢。小何呢？为了保护政委，科长牺牲了。你有什么头绪啊？肯定是情报泄露了。我也这么认为，否则敌人怎么会知道政委去北方局开会的时间还有路线呢？炸药一定是提前买好的。如果不是事先知道情报的话，一定不会这么做。还有，
他们对时间的控制很准确。这个天气，长时间伏击的话，身体肯定受不了。不要说两三天，就是待上一晚，也会冻成冰溜子。整个计划除了死去的何科长和你，还有谁知道吗？王院长，杨队，你怎么来了？现在敌工部的领导怀疑你是特务，就是那个说我是知更鸟。我当然相信你，但是路线和时间，除了你和死去的何科长，还有政委的几个警卫员之外，没有人会提前知道。再说，出发路线是你定的。开什么玩笑！我找他们去。你现在啊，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在真正的特务查出来之前，你千万不能出现。不行，我要是走了，就更说不清了。作为你的老领导，我命令你走。我不能走。我们做了那么多年的地下工作，严刑拷打，枪林弹雨，什么没有见过，不怕谣言，更不怕被人冤枉。梁队长，张部长的意思，对不住了。走吧。日本投降以前，你是日伪北城治安大队大队长。是。1943年以前，方家镇领导北城地下活动。你的这段档案记载是完整的，但是从43年方市长奉命调往南方以后，到抗日胜利这段时期，档案出现很多断点。我杀过汉奸，保护过省委领导，这还需要别人证明吗？你曾经未经组织批准和国民党间谍合作，刺杀日本宪兵队长。现在和那些人还有接触吗？是敌是友，我分得清。梁毅，出身大地主家庭，哥哥、父亲是当地的知名乡绅，叔叔是东北军的团长，舅舅黄国良是伪满洲国的参议员，整个家庭社会关系十分。走。
想干什么？梁毅，他们要把你拉到所谓的省委接受审查，不就是一颗子弹吗？是谁？四爷让我弄不明白。梁毅，我不跟你谈主意，只谈交情。我救你一次，所以呢，就当欠我一条命。走了。石明昌这个王八蛋！梁毅，混不下去了，可以找我。真要给他放了吗？野村说要杀了他。野村算个什么东西？走啊！这。梁队长呢？我在回去的时候，人就不见了。里应外合，事发以后逃跑。你要说梁毅是特务，必须有证据。方师长，梁毅好像有一条属于自己的单独情报线，原来听他说过，是用来秘密监视国民党特务的。也就是说，梁毅很有可能是个双重间谍。不管怎么样，一定要找到梁毅。全城贴出通缉令，把梁毅抓回来，让他交代清楚。从今天开始，由你暂时负责公安大队。是。回来了，哎，回来了，是我。哎，我以为是谁呢。我有事跟你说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原来你就是帕杜。我是被赤眉昌陷害的。那他为什么还要救你？这是计，很可能为了掩饰真正的特务。我不信。我要是特务，我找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我们一起查出真正的内鬼，我要你帮我。你帮我在国民党内部查一查，看看谁是这个鸟。不应该放过梁毅。我呢，是为了掩护赤更鸟。杀了他一样可以，这是至高鸟特别交代的。
别忘了，你们得听我的。告诉你个好消息吧，你以后没有死。再想动手就够难了。知更鸟好大的本事啊！这样，你直接派他暗杀掉一号不就行了吗？刺杀一号只是第一步之后，后面还有好几步。没有我们，你们什么也干不了。把知更鸟给我，我安排你们回日本。站开了！这个国共党哪敢敢先走？就算是被抓起来，被送到西伯利亚，我们也要报仇。不是为了你们，是为了我们大日本帝国。原来，水泽医生是间谍。现在还不好说他是不是我要找的内鬼。可以肯定的是，池明昌和日本特务接上了，所以藏在我们内部的间谍，很有可能是日伪时期就在北辰的人。还有一点可以肯定，池明昌也不知道间谍是谁，要不然他不会让你去盯梢的。那你现在要去哪儿？你接着盯水泽，尤其是和他有联系的日本人，那帮特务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现在去趟医院，我怕他们对李政委不利。你疯了？现在城里到处都是你的通缉告示。等我消息吧。ご用でいらっしゃいますか。水沢先生が呼びだ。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
不管你信不信，我不是国民党特务。不是特务，你跑什么？我现在没法跟你说清楚。如果不找出谁是真正的内鬼，我身上的血就永远洗不干净。你说水泽是间谍？我发现他和日本间谍有联系。可是水泽并不知道老李开会的事情，我也没有跟医院的任何人提起过。所以我怀疑他背后还有别人。あら、春田がないわ。どこ行ったかしら。さっきまでここにあったのに。喂，什么？我知道梁毅，身体好点了吗？我没事。嫂子牺牲以后，也没有人照顾你，云云也不在你身边，自己要多保重。你说水泽是日本特务，这个消息可靠吗？应该没问题。你还记得伪满警察大队的朱大恒吗？他现在打入了国民党那边，就是因为他，我才掌握了这条线。水泽会不会是知更鸟呢？现在我也不确定，我会沿着这条线追查下去的。万事小心。水泽医生，你他妈谁？报告队长，没有找到。刚刚我看见公安大队的人走进了水泽的院子。哦。哎，你说这消息怎么传得这么快啊？看见水泽了吗？那倒没有。是不是早就听到消息跑了？你自己要注意了，水泽暴露了，他们很有可能怀疑到你身上。这水泽跑了，线就断了，下面怎么办？这个小羊由美子是什么人？现在还不知道。我觉得水泽想要快速的传播消息，一定会找在医院里的人，所以我在想，会不会是医生、护士或者病人？病人一旦发生危险，病人就可以迅速离开，或者轻易的换人而不被怀疑。尤其是李政委被袭击的那天，来医院找水泽看病的人里就有这个女人，而且这个女人来医院的频率比较固定，所以比较可疑。
すいません。美代子さんのお住まいは？小次郎さん。はい。あのお宅です。どうも。どういたしまして。日本に帰りたいよ。まずは美代子学生、暗殺の件は他に手を考える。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でした。あなたのせいではありません。こんなうまい酒は久々だな。でも元お召しに。ここで会うのやめだ。新しく場所が決まったら追って知らせる。は、行かないで。
で何もなかったのに、お医者様みたいに包まれたそうな。かわいそうな。お父様は内地に帰られ、一人だったそうよ。心中かもしれない。何も死ぬことなかったのに。ちっちゃな君先輩、ラインに噛みつかれた。速やかに奴を排除せよ。はい。あと、駒田に会って計画を前倒しさせろ。それはまずいのでは。するしかないだろう。听说水泽医生被杀了。是的，估计他是被灭口。你们查出什么线索了吗？没有，只发现他和一个日本女人的尸体。他们家我们也搜查过了，可是没有发现什么有价值的线索。你们动静太大了。方师长，我在想，水泽会不会是梁毅放出来的烟雾弹？又或者，水泽就是梁毅杀的？不可能。我从来就不相信梁毅是特务。我在去南方之前，他跟了我六年，我最了解他。有一次，他被国民党特务抓了，是我带人把他救出来的。当时他被折磨得奄奄一息了，就这样，他也没有出卖组织。像他这样对党忠诚的人，怎么可能是特务呢？方师长，如果梁毅是被冤枉的话，我们一定会还他一个公道。也许这不是坏事。以梁毅的身份，现在正好可以打入敌人内部。如果你们发现梁毅，千万不要声张，我们正好借此机会，把北城的特务一网打尽。是。李政委。啊，老方。怎么样啊？好多了吧？好多了，来坐坐坐坐。你们先聊，我走了。啊。梁毅的事情，王梅都跟我说了。看来不光是国民党要我的命啊！哎，是啊，没想到日本特务也掺和进来了。这有什么稀奇的？冈村宁次都做了蒋介石的顾问了。嗯，政委啊，你还是好好关心一下自己的身体吧。没事儿，我死不了。我得尽快的好起来啊！现在上级下了命令，要从北京把资源和兵力向南满集结，看来要有大的动作了。太好了，真希望东北早日解放。嗯，这下子特务的情报线就断了。不过这家伙也够狠的，对自己人说杀就杀。至少乱了他们的阵脚。你去告诉陈明昌，就是在城里看到我了。我要去会会他。不行，这样太危险了。这步棋非走不可。主店，赶紧的，赶紧的！哎呀，这位客官，真不好意思，今天店里住满了，没地方。要不你到别处看看。老板，开水来了。下雪了，附近也没别的地儿，行不方便，能待着就行。
这样，你要是不闲话，就在大炕上将就就行。成，谢谢你啊。把你的东西挂着吧。哎。哟，是您呐！是啊，天可真够凉的呀。今儿真不巧啊，都住满了。我们先烤烤火再说。还是屋里暖和。老板，你这生意不错呀，啊？哎，真住满了，都是大伙成长。这店钱怎么算呢？按住店算就行。哎，得嘞，我给各位倒点茶去。他断了联络站，野村不要他命才怪。他要是我们那人就好了。进城之后，分头找。茶来了。哎，对了，炕上有个窝，你们几个谁去躺一会儿吧。程老板，您请吧。好，那我睡会儿。谁是知更鸟？我不知道，问野村去。野村在哪儿？山那么大，雪那么大，我上哪找野村去？我会找到他的。梁爷，你把枪放下，咱俩谈谈。别让我再遇见你。哎，客官，屋里有尿桶。老板，怎么不睡呀？睡不着。刚才走的那个人是谁？本店从来不问客人的来路，你们来，我不是也没问吗？你不说实话，老子崩了你！你崩了我也没用啊。再说了，不知道事儿我不能乱说呀。行了，别问了，走吧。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呀？等谁呢？哎，
一起摆摊的哥们儿喝花酒去了。哎，说好给刘门，我还以为是他回来了呢。到客栈了，在那遇到了梁毅。梁毅是特别的狡猾，是不是于先生盯梢的时候被他给发现了？你胡说什么呀？昨天我盯了一夜，什么也没看见。你说这梁毅在城里面什么地方落脚的？城里他是待不住了，共匪也到处在抓他呢。这样，明天咱们进城分头找，着重找日本人住的地方。野村在城里面一定还有其他的联络点。我估摸着，梁毅可能摸到咱们前面去了。是。本店可不能留你了，我没说要在你这儿住店。那你来这儿干什么？我想打听个人。官爷，我们有我们的规矩。我也有我的规矩，我想知道有没有鬼子在这儿住过。我又不是大仙儿，店里住的客人，我哪知道哪个是鬼，哪个是人呢？
山里有个哑巴，我感觉身上有点鬼子的味道，不过究竟是不是，我可不敢打保票。他偶尔进城的时候都把马爬的寄放到店里。喏，这里那匹黑马就是他的，我就知道这么多。今天不卖东西了。你在等谁？我想，你是找错人了。也许今天就不过来了。那黑马有时候一放就好几天呢。この後どうしますか？こう出ます。亮一ですか？それともチミンちゃんですか？当然ラインだ。チーミンちゃんは俺を取り越して小窓に接触したいんだろう。奴にそんな腕はない。知る由もないが、小窓よりは俺以外誰の話も聞かないんだ。看见朱大河了吗？没有啊，跟着就不见。去客栈太麻烦了，在这将就一晚上吧。为什么杀你？他是人的人。我知道。给我一个理由。知更鸟是人在等待。
你总是吹这个，哪儿来的呀？当年方大哥给我的，跟着我好多年了。哎，你说我什么时候才能建国？快了，等局势稳定了，我亲自向方大哥汇报，说。说什么？说我们公安大队啊，缺一个杂货铺，让你在里边开一个当掌柜的，怎么？杂货铺，真仗义。劫匪马的人去哪了？走了。什么时候？往哪去了？你说那个哑巴走了有一会儿了。哎，往那边去了。这这。今儿天冷啊，老哥，这去哪儿啊？走，
저는 바로 샘의 뜻이 대치적 대기에서
我在这里，你有一个人，你死光了。申し訳ありません。誰が見ろ。貴様のせいで何人の逃げ捨てだと思った。なぜ両人逃がした。なぜ両人逃がした。なぜ両人逃がした。申し訳ありません。醒醒，醒醒，醒醒！带我去见方师长。日本特务打算趁李志伟出院的时候自杀的，为首的特务桃子叫野村，是从关外流窜过来的，他们已经和国民党的特务陈明昌一伙接头，实力不小，可惜他们安插在我们内部的特务知更鸟我还没有查出来。是这么回事啊，李政委确实后天出院，北城兵力难调，要开动员大会，李政委不顾身体，非要亲自前去。这个消息太重要了，事关大局啊。有些事，我想单独和你谈谈。走。朱大河的事，你都跟谁说过？朱大河，我没跟，好像刘队长。朱大河为了给我们提供情报，被特务杀害了。会不会是国民党特务发现他的身份了？刘队长，你呀，好好养伤吧，后边事你不用管了。后天我接李政委出院，事关大局，以防不测。那我走了。
现在敌情不明，这样，晚上我带你去秘密见李政委，商量对策。千万要保密。是。为什么还不下战役？如果现在杀了他，我怕影响后边的计划。希望明天顺利。我也希望野村先生能遵守诺言。你放心。咱们走吧。好啊。哟，方市长，怎么劳驾让您亲自跑一趟啊？李政委都能亲自去动员大会，我还不应该亲自来接他？那就辛苦你了啊。你放心，这一次我们会安全的把李政委送到。哎，刘队长呢？他在下边。啊，那赶紧吧。啊。好。慢下。行，我走了。注意安全啊。好，放心吧。你们俩别跟了。是是。小王，小王，梁队长，你们刘队长呢？报告梁队长，我们也在找他，他昨天就没有来。坏了，你把门打开。梁队长，对不起，没有命令，我不能开门。我命令你打开。今天大队有没有调派人手？好像没有听说。大事不好。梁队长，梁队长，梁队长，下楼啊！你又不把青龙之外暴露你的身份吗？日本兔在北周岭安插的那位鞠光鸟是北征公安大队的刘队长，他在和市长方家镇护送政委的途中意图加害政委，方家镇指使识破敌人的诡计，拼死保护政委，可是在战斗中
政委不小心被击中心胸，换照镜打死了刘队长，铲除了内鬼鞠躬鸟。你觉得这个故事怎么样？刘队长也是你们的人？刘队长不是，所以他已经被我们杀了。方家人，没想到你就是鞠躬鸟，你为什么这么做？看来你们的计划也不是无懈可击的。你们四个殺しましょうか？不行，不能打乱计划。宝が部屋に一人一体何ができる？先放了李振文，你已经被包围了。为什么？恩义，我给你解释吧。其实你的老领导早已经弃暗投明了。我们的想法很简单，杀掉一号，让你的老领导能够在短时间内取得联军控制的权力，好让我们的人从江上登岸，搞掉这个南满的基地。对不住了，梁毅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忘了。知道李政委路线的除了我，还有方师长你吧。朱大河的死也和你有关，对吧？你劝我逃跑，更重要的是想把罪名栽赃在我头上。我说的没错吧？你不是为国民党卖命，而是日本人。你
你现在才明白，已经晚了。上路吧。 安全的，把李政委送到。 你当兄弟，从来没想过。曾经是我的兄长，是我的救命恩人。可现在，你是人不人的一条狗。我有我的苦衷。 Thank you.
我们把他抓住了，你们把他怎么样了？说，庄，还没到日本就出到城了，只是他已经被我在国里。